这个孕妇在逃避黑帮追杀时突然分娩，她扶着桌子将胎儿引出产道，还来不及剪断脐带，帮派成员就杀到了门外。孕妇只能把孩子草草绑在身上，钻进屋顶的通风管道逃跑。她小心翼翼地挪动身体，避开杀手们抽查的房间，然后移开挡板跳向地面。孕妇找了个角落咬断脐带，并扯出残留的胎盘。她企图喂饱饥饿的小婴儿，可怀中的宝宝不停啼哭。附近的杀手闻声赶来，他看到地上躺着一个婴儿，正要凑近观察。还不等母子俩逃出大楼，一个光头佬就追上来。孕妇把孩子放在桌底藏好，跟扑过来的光头佬殊死搏斗。他死死抓住对方握枪的手，反手将光头佬甩在柱子上砸倒。谁知又一个杀手杀过来，还一拳打向孕妇肚子。光头趁机抱着孩子离开，杀手拖着孕妇不让他追过去，孕妇只好拽住对方砸向消防器。他扯下一旁的消防管，用金属头狠狠砸向杀手。孕妇循着婴儿的啼哭追到楼道，不料半路又杀出只拦路虎。孕妇这一路展现出反人类的战力，都是为了保护自己的孩子。可惜黑老大还是抓到了宝宝。孕妇知道最理智的办法就是杀掉孩子，不让他沦为囚徒。可身为一个母亲，她怎么忍心动手？孕妇别无选择，只能眼看着黑老大带走自己的孩子。伦敦就是一座如此黑暗的城市，各大帮派势力盘宗错杂，每一天都有母亲失去孩子。我们的主角艾略特也在数年前失去了妻儿。他为了调查真相，从一名警察变成顶级罪犯。艾略特现在跟黑帮成员杜马尼联盟。第3季故事紧接第2季结局。前卧底警察出身的黑帮成员艾略特，如今作为一名顶级罪犯，与杜马尼一家共同行动。24小时前，艾略特发现一批货物晚点，就去找负责人法兹问话。对方解释港口有交通堵塞，所以才会晚点。艾略特没有怀疑对方的说法，转身去接一位韩国客户。这群目中无人的土豪只知道浪费时间。艾略特直言：你们要是想做生意就做，不想做就赶紧离开。不过这次的货纯度高达80%，错过这个村就没这个店了。艾略特说完扔出一包样品，谁知那韩国客户试过之后突然浑身抽搐，紧接着七窍流血，当场毙命。两号人马立刻掏枪对峙，还不等艾略特搞清楚这是什么情况，外面的人突然闯进来通报，50里所有用过新货的人全都瘫倒在地，出现了不良反应，反应严重的已经当场死亡。显然这批货大有问题。与此同时，一个叫玛丽安的贵妇离开府里，此人是华莱士黑帮家族首领费恩之妻。她前往一处豪华奢侈的派对，这场聚会由阿尔巴尼亚老大的黑帮太子卢安举办。两人简单寒暄过后，聊起了肖恩。肖恩是玛丽安跟费恩的长子，在上一季中被关进了监狱。卢安很担心肖恩为了减轻刑期会给检方出卖他们，毕竟肖恩对各大帮派的生意了如指掌，如果透露风声，他们肯定吃不了兜着走。就在两位大佬谈话的时候，几个富二代递给卢安女儿艾丽一小包药，从包装上来看，正是艾略特那批新货。艾丽经不住诱惑，大胆尝试，结果下一秒就倒地不起。卢安听到消息，火速赶来急救，可艾丽已经无力回天，他手里还抓着那一小包药粉。短短10几个小时的时间，已经有超过300人因为这批药物死亡，而且这个数字还在上升。市长西蒙尼紧急召开记者会，将整个事件归咎于犯罪团伙。他向大众承诺会利用手头所有资源清除伦敦的帮派。别看西蒙尼现在冠冕堂皇，一副为伦敦市而战的样子，其实就在会议开始前几分钟，他还躲在卫生间偷偷吸药。探员已经查到是艾略特把这批货带进了伦敦，所以西蒙尼将他列为头号目标，展开一系列调查。艾略特那边火速把货送去检验，发现里面含有高浓度的止痛剂。艾略特吩咐手下先焚毁剩余货物，然后急匆匆去参加帮派会议。这次伪劣货物已经引起市长的注意，所以伦敦黑帮之间必须团结起来，找出那个在货物里做手脚的人，因为他针对的不只是艾略特，还有整个黑帮的产业链。艾略特承诺会抓住幕后黑手，而卢安要求真凶一旦落网，必须交给他亲自教训。卢安要为心爱的女儿报仇雪恨，两人马上前往运送这批货物的司机处，结果刚进门就看到数具尸体，所有开车送货的人都惨遭割喉，身上的手机也不翼而飞。
卧舱外的监控拍下了凶手行凶过程，他动作干脆利落，手段凶残，几乎是几分钟内就干掉了所有人。不过凶手全程都戴着兜帽，只露出了一张非常模糊的脸。艾略特死死盯着屏幕，似乎对监控上的人很熟悉。他把这张截图发给手下所有人，命令大家展开地毯式搜寻，接着跟法则要来卡车钥匙，查看当天的行车轨迹。上面显示，司机下渡轮之后并没有直接来工厂，而是绕路在某个地点停留了30分钟，这段时间足够用来调换原有货物。二人立刻前往该地点调查，没想到那里居然是家荒废的游乐园。艾略特跟卢安接近亮灯的房车，结果触发了地面的激光报警装置。几个全副武装的男人走下房车，艾略特开门见山说：“我们是为了调查一辆卡车而来。”为首的帽子男却不肯配合。艾略特知道套话不能心急，正准备放缓态度再说几句，谁知气上头的卢安直接开枪打死了帽子男身边的人。一场大战一触即发，两人分头找地方藏好。卢安躲进配电室，拉开电闸，游乐设备瞬间全部启动。艾略特躲在旋转木马后击毙一个小心靠近的男人，没想到帽子男很快找了过来，两人隔着旋转木马火拼。危急时刻，艾略特居然没子弹了，他拿起游乐设备旁的木锤，趁帽子男不注意打掉他的手枪。谁知一个光头佬冲进来偷袭，手里还抓着把大砍刀。艾略特死死攥住对方握刀的胳膊，搂住光头佬来了个抱摔，再用力劈掉对方的砍刀。没想到光头还不死心，他反手抢过砍刀，划伤艾略特，大喊一声，再次劈过来。艾略特借力将他甩进游乐设备，把光头佬撞得血肉模糊。另一边，一个辫子男找上卢安，不过第一枪失了准头，反被卢安射中大腿。卢安追着辫子男进入镜子屋，他打碎镜面，四处寻找对方，不料一颗子弹破空而来。危急时刻，艾略特一锤子砸晕辫子男。就在这时，外面传来引擎声，帽子男居然趁机逃跑。两人只好回房车搜索。艾略特在沙发垫夹缝处摸到一部手机，而且里面只有一个号码。他马上拨过去，里面却传来令人熟悉的声音：“肖恩没有回答就挂断了电话，他这副闭口不言的样子，更加让艾略特笃定肖恩就是幕后黑手。画面一转，那个帽子男躲在一家废车回收厂，肖恩的弟弟比利过来接头，两人一碰面就哥俩好的拥抱。难道说整件事真的是出自肖恩之手？另一边，杜马尼来到华莱士府邸，他直言昨天发生的投毒事件是你儿子肖恩一手策划，协助他行动的不是别人，正是玛丽安的亲哥哥科尼利厄斯，也就是那个帽子男。同一时间，卢安回到家里，他没想到这件事会是肖恩所为，即便对方背景再强大，卢安也发誓要让对方付出代价。艾略特跟他分开后，去监狱探视肖恩，他亮出监控中的凶手照片，问肖恩认不认识这个人，他帮你在我的货里下了毒。而且7年前照片中的这个凶手撞死了艾略特的妻子跟儿子。肖恩确实见过照片中这个人，也听说此人被收买去残杀一对母子，但肖恩跟这件事无关，他既没有调换那批货，也不知道遇害者是艾略特的妻子。肖恩表示，你想知道凶手的名字就认真求我。艾略特拉下脸恳求对方，肖恩却满不在乎地转头走人。次日，他乘坐囚车前往法庭接受审讯，两个警察坐在对面看着这个大名鼎鼎的罪犯，他们不仅动用了防弹车厢，还用各种镣铐捆住肖恩。眼看时间就要接近下午3点，肖恩突然抓紧座位，下一秒整个车子朝一侧翻倒。肖恩像豹子一样起身，借助坚硬的镣铐解决身边的警察。经过一番殊死搏斗后，他夺走其中一人的手枪，先后射死2名全副武装的警官。肖恩摸出钥匙，拿开手铐，弟弟和舅舅拉开车厢将他救出。眼前的马路上一片狼藉，到处都是警察的尸体，三人却钻进车里逃之夭夭。比利已经按哥哥吩咐准备好了前武器跟负责接应的直升机，谁知话音刚落，司机就被爆头，紧接着一辆黑车撞过来，原来是卢安带着大批人马赶到，想击杀肖恩，为女儿报仇。舅舅告诉肖恩，在街区附近有一辆灰色的宝马，钥匙就在前翼子板下面，你先开车离开，等我们脱困后再结合。肖恩赶紧朝舅舅说了方向狂奔，卢安在后面边追边开枪。谁知肖恩跑出去没多久，就撞见了闻声赶来的艾略特，他掉头窜进某栋建筑后门，没想到这地方居然是个澡堂子。卢安的人很快追了上来，肖恩站在隔间偷袭，用毛巾勒住对方脑袋，一顿猛砸。他好不容易解决一个追兵，艾略特就跑进来，一脚踹开了地上的手枪。艾略特让肖恩交代杀害他妻儿的真凶是谁，不曾想卢安的人突然窜进来，艾略特砸开对方手枪，跟来者打作一团。
肖恩见状趁机溜走，艾略特还一个劲按着打手死命挥拳，他揍得对方鼻管飙血，让打手给卢安带话 Tell Luan, I said no one touches Sean Wallace. 舅舅没看到肖恩开走回宝马，只好先带着比利离开，打算到接应地点等待肖恩。而卢安得知手下办事不力，干脆悬赏200万英镑要肖恩的人头。此时肖恩脱掉囚服，随便从垃圾桶拽了件外套换上。这会儿路上到处是警察，他绕到后街逮住一个要贩子借钱，并承诺事成之后给1万英镑酬谢。这时小要贩上网一查，发现有人悬赏200万要肖恩死，他马上叫来伙伴帮忙，准备赚走那200万巨款。肖恩见状不妙，砸到小要贩逃跑，他跳到楼下的垃圾堆缓冲，避开子弹逃离后街。另一边，艾略特潜入救护车，对肖恩的手下严刑逼供，成功从他口中套出接应地点。此刻走投无路的肖恩找上拉雷，两人之前有过一段感情，但肖恩背叛了拉雷。尽管他现在再三声明自己跟那批货没有关系，可拉雷根本不在乎这个，他只想让肖恩为之前的背叛付出代价。拉雷趁着拿钱的时候，转头朝肖恩开了一枪，他看对方瘫倒在地，却没有狠下心要了他的命。楼下的人听到声音过来查看情况，肖恩趁机逃走，不过肚子上的伤口正在不断流血。舅舅因为迟迟等不到肖恩，就去华莱士府邸找玛丽安求助。不过杜马尼早就提前敲打过玛丽安，你儿子害死了上百人，其中还有卢安的女儿。如果你出手帮肖恩，就带着华莱士家族跟其他家族宣战。此时肖恩因为失血过多，跑进路边一家酒吧，他随手扯走纸巾盒，压住伤口，倒在阶梯上，慢慢失去了意识。与此同时，几公里外的亚洲杀手阿山接到某个神秘人物指示，对方让他想办法抓住肖恩。现在整个伦敦的帮派分子都在到处寻找肖恩，然而他却在一对老夫妻家行问。这对夫妻是那家酒吧的老板，多年前曾经受过肖恩父亲帮助，所以这次没有袖手旁观。等肖恩恢复活力后，酒吧老板带着他从一个地下隧道离开，他们要走1个小时才能到格林威治接头点。不久后，卢安循着血迹追到了酒吧，他开枪威胁老板娘交代肖恩下落，可对方不肯开口，反倒是一旁的客人告诉卢安，肖恩被老板带进了隧道。卢安火速领着手下追过去。酒吧老板早年在污水处理厂工作，对这里的路线了如指掌。他提起自己儿子因为染上毒瘾欠了一大笔债，是肖恩的父亲帮忙偿还了债务。他好心劝肖恩，你一旦离开伦敦，就不要再掺和这些事了。谁知话音刚落，卢安的人就追过来，他们乱枪扫射间打中了酒吧老板，二人跌跌撞撞地藏进工作门后。老板知道自己死期将至，就让肖恩先离开。眼看卢安的人就要追上来，肖恩只好丢下老板逃跑。他沿着下水道来到接头点附近，看到了舅舅二人跟直升机。可惜下一秒，艾略特追上来，想继续逼问肇事凶手的下落。还没等肖恩回答，一辆车子猛地冲过来，撞倒了路边的艾略特。车上的人正是那位杀手阿山，他击倒准备逃跑的肖恩，将其塞进后备箱带走。等肖恩醒来，发现自己被绑在一间陌生房间。他并不认识阿山，也不知道这个人想要什么，所以只能用金钱说服阿山放了他。可那个神秘人再次发来信息，要求阿山处死乔恩。You can't kill me. I'm Sean fucking Wallace. I'm a proper fucking gun. 华莱士家族的长子就这么死在乱枪之下。两个小要犯正好在这栋大楼撞见了肖恩的死亡现场，高个子一眼认出这是大名鼎鼎的华莱士。于是，在阿山离开后，把尸体送给卢安，换来了整整1提包现金。两个要犯跟犯贱中举一样，带着钱离开。不久后，肖恩的死讯就传到比利耳中，而阿山潜入华莱士宅邸，玛丽安听到屋里有异响，还以为儿子回来了。可是当他拉开房门，却发现里面空空如也。另一边，发生车祸的艾略特被救护车送往医院。市长知道嫌疑人住院后，去跟艾略特见面，并建议他尽快自首，承认自己的罪行，法院会酌情缩短刑期。艾略特无视市长的提议，让他拿证据讲话，否则就算是市长也不能随便抓人。紧接着，合作伙伴香农过来告诉艾略特，肖恩死了，有人领走了卢安的赏金。艾略特让香农想法子拖住楼下的警察，他必须离开医院。与此同时，那两个小要犯正抱着现金做梦。其中小矮个的女儿马上就要4岁，她终于有钱帮孩子庆祝生日。可惜两个小混混眼界太浅，不仅不知道不能路财，还把杀死肖恩的事情当谈资到处乱说。台球室的一个女人听到他们吹嘘，打电话跟比利告状。镜头一转，阿山接到神秘人电话，对方得知卢安拿到了肖恩的尸体，就质问阿山杀人的时候是不是被别人撞见了。他嘱咐阿山尽快处理好这件事。另一边，艾略特找到卢安，看到了肖恩的尸体。
这下希尔被害的线索莫名中断，艾略特心里憋着一股火气。他拿出那张模糊的监控截图，问卢安：“是这个人把尸体送回来的吗？”那张图片太过模糊，卢安并不确定，不过是2个人一起送来了肖恩的尸体。艾略特劝卢安好自为之，玛丽安很快就会得知儿子死亡的消息。而且艾略特怀疑调换那批货的人不是肖恩。卢安知道失去孩子是件痛苦的事，所以主动把肖恩的尸体还给玛丽安，并且声明他会继续抓捕比利和科尼，因为所有牵扯进投毒案的人都是杀害他女儿的凶手。另一边，艾略特让法兹在街头四处打听，很快就得到消息，有人在沙利文台球室吹嘘自己杀了肖恩·华莱士。这时，高个子逼近同伙，警告他管好嘴巴，不要再声张肖恩的事情，接着提着钱口来续卫生间。而此刻，比利和舅舅来到台球室，那个小矮子还在不停吹嘘。比利和舅舅马上动手收拾他。高个子看到这一幕，赶紧跑回洗手间，爬窗户逃跑。比利眼疾手快，追上来打伤他的腿。高个子哀嚎，此事跟他们无关。台球室的人都互相认识，有人想帮要饭一把，结果惹怒了舅舅。舅舅提着矮个子去厕所找比利，看到外甥正把高个子按在马桶里逼问，2个小要饭赶紧交出200万，恳求他们放过自己。不曾想，比利一看到悬赏金，心中的怒火更甚，直接在马桶里溺死高个子，接着又准备对矮个子下死手。危急时刻，艾略特赶到现场，他认出这俩小要饭并不是带走肖恩的杀手，就逼问矮个子到底怎么回事。后者如实坦白：“我们并没有杀肖恩，只是捡漏得到了他的尸体。矮个子是唯一一个见到杀手的人，所以艾略特吩咐手下将他带走。他们火速用拖把别住门，在比利2人追上来之前撤退。艾略特一行人找了个隐蔽处停下，继续审问矮个子。谁知几辆警车突然追过来，他们以持有枪械并意图施暴的罪名当场逮捕了艾略特。矮个子趁乱逃跑，殊不知阿山正站在高处看着他逃跑。矮个子用身上的钱给女儿买了4岁的生日礼物，可惜这份心意还没有送出去，阿山就找上门来。等法兹发现矮个子时，他早已经暴尸街头。艾略特得知这个消息后，告诉狱警：“我同意跟市长谈一谈。”他警告西蒙伊：“你们要找的人不是我，那个给货物投毒的人昨晚谋杀了肖恩·华莱士。如果不抓到真正的幕后黑手，他们肯定还会搞出更多幺蛾子。”西蒙尼被艾略特说服，他拿出一份供词，让对方先签字。如果艾略特在1周内没找到真凶，警方会重新把他抓回来。与此同时，杜马尼找到卢安，让他不要再追着比利不放，你已经害死了玛丽安一个儿子，不要再加剧家族之间的矛盾。玛丽安看着儿子年轻的脸庞，心里实在咽不下这口气。他联系科尼和比利，直言：“我会保护你们不受卢安威胁，但你们要帮我替肖恩报仇。”比利虽然怨恨母亲之前做事不管，但眼下确实要团结起来，才能抓住杀害哥哥的凶手。卢安留下的眼线看到玛丽安跟比利见面，马上联系老大报告详情。看来2个家族之间的矛盾已经没有转圜的余地。艾略特那边跟市长达成协议后，提醒对方，黑帮运货一般会把货藏在比利时啤酒桶里，投毒者调换真品后，肯定要把手头的真货卖掉。市长闻言调出最近的街头抽查日志，果然查到一辆装满啤酒桶的货车记录，不过其车牌跟车辆不匹配，监控没有拍到清晰的驾驶员照片，不过可以确定是个女人。其实这个女人就是拉莱，不过艾略特和市长还不知道，市长只查出了更换车牌的地方。艾略特和香农很快找过去问话，车行的老板顾左右而言他，艾略特只有1周时间，没工夫跟他扯皮，索性将车行老板架到铁架上。艾略特收紧拉杆，几乎将对方的手臂挤爆。老板发出痛苦的哀嚎，坦白他没跟那个货车司机见过面，但是知道他现在换的车牌号，你可以用车牌追踪。艾略特拿了号码后，联系市长，让他帮忙追踪。另一边，玛丽安为肖恩举办葬礼，只是没想到阿山居然穿着西装混进来，还主动跟玛丽安问好，解释自己认识肖恩。不过玛丽安态度冷淡，他解释这场葬礼仅限家人参加。这时，卢安的人就在不远处埋伏，打算等比利科尼一出现就动手，殊不知那俩人早在葬礼开始前就进入了教堂。卢安等了半天不见人来，猜到比利2人极有可能在教堂里面，于是带着手下杀进去。谁知教堂内空空如也，身后的大门突然砰的一声合上，紧接着2楼出现了玛丽安的人。原来这场葬礼就是个陷阱，玛丽安是故意引卢安上钩。两方人马展开了激烈的枪战，卢安的人反应不及，被击杀过半。他和心腹奋力厮杀，逃到了2楼。玛丽安招呼保镖小心翼翼地靠近，谁知卢安猛冲出来袭击，他打伤保镖，挟持了玛丽安。
Shoot it, Billy. No, they don't, because Mama gonna die. 卢安拖着玛丽安退到门口，比利见状开枪射击，可惜他估计老妈安危失了准头，卢安趁机逃出教堂上车离开。他火速冲回家，让妻子跟小女儿收拾行李。玛丽安的人不会善罢甘休，话音刚落，他们就杀到了家门口。杰夫让卢安带着老婆孩子先走，自己会留下来拖延时间。这份义气，卢安记在心里，赶紧带着妻女离开。此时，玛丽安已经闯进院子，心腹举起手表示投降，并且声明卢安愿意给你任何你想要的东西，企业、运输路线，你想要什么都可以。卢安不会寻求报复，希望这件事到此为止。可你没等心腹说完，就照他脑袋开了一枪。卢安敢杀死华莱士家族的长子，就必须以血的代价偿还。玛丽安判断他们跑不远，带着手下继续追踪。然而卢安提早安排了后路，这会儿已经不知所踪。玛丽安只好派人搜查跟卢安有联系的每一家企业、每一个安全屋、每一个港口，找到他只是时间问题。与此同时，艾略特跟香农二人来到摄像头拍到货车出没的地点，他挨个搜索仓库，果然撞见了货车司机在更换车辆。拉莱火速朝艾略特开枪，然后跳上货车逃跑。谁知艾略特居然跳上车尾，拉来几个急转甩开对方，匆匆逃离。方才事态紧急，艾略特并没有看到拉来的脸。他跟香农正准备离开工厂，却看到一个非常眼熟的标志。艾略特在妻子纳奥米的文件上见过这个图案，而且带走肖恩的那个男人就是当时撞死纳奥米肇事逃逸的司机。这两个案子之间一定存在着某种联系。艾略特知道自己正在逐渐接近真相，他老爸那里还留着一些纳奥米的东西，里面说不定有什么线索。同一时间，拉莱把货车停在指定地点，而且故意将车钥匙留在上面。他前脚离开，阿山就后脚钻进车里。看来拉莱也在跟那个神秘人合作。另一边，助理得知市长和艾略特合作，认为他的行为太冒险，可市长现在急需做出成绩，否则他就跟那些画大饼的前任没啥区别。杜里提议市长应该重新推行所有毒品合法化，想同时打击所有帮派的唯一方法就是夺走他们的生意。虽然这项政策曾因为支持率不足流产，但现在数百人死于中毒药物，支持率肯定会发生改变。同一时间，艾略特回到父亲家，结果看到整面墙的啤酒罐。最后阿山拿着手枪现身，等艾略特恢复清醒，发现自己被蒙着头绑在铁架上，他一边挣扎一边大喊救命。阿山听到艾略特的动静，直接过来将他砸晕，接着打电话给神秘人，通知对方已经抓住艾略特。同一时间内，杜马尼和法兹等人正在到处寻找艾略特下落。他们沿着线索来到对方老家，看到了屋里被调包的货物。这下艾略特真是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。杜马尼认为他就是调换货物的真凶，马上下令通缉艾略特。他交代完毕后，去会见一位黑帮大佬阿西夫，此人就是真正的幕后黑手。这个局就是为了除掉艾略特。杜马尼的女儿香农来到废工厂，命令阿山干掉艾略特，然后把尸体扔到显眼的地方。After that's done, we're gonna have to cut ties. You'll be well paid. 谁知就在两人说话的空档，艾路特挣脱束缚逃跑，不过他没法解开手上的胶带，脑袋上还套着带子，只能一点点摸索着逃命。幸好他摸到一枚凸起的钉子，准备把胶带扯烂。然而香农好巧不巧路过，他掏出手枪准备干掉对方，可艾略特透过布料缝隙看到前方有人，故意错身避开要害。等香农凑过来检查时，艾略特用铁钉刺向对方，香农绝不能暴露自己的身份，使出全力挣脱艾略特逃跑。阿山接到枪声追了上来，两人二话不说展开激战。扎西杀子之仇不共戴天，艾略特几乎拼上了全力。不过阿山毕竟是职业杀手，没一会儿就打得艾略特毫无还手之力。他把对方扔进院子，用秋千死死勒住脖子。眼看艾略特就要失去挣扎的力气，阿山似乎动了恻隐之心。他松开铁链，告诉艾略特：“我不知道你儿子会在那辆车里，我只是奉命从你妻子手中抢走一份文件，而且离开时两个人还好好活着。如果你要寻仇，麻烦找准人。”阿山最终选择放过艾略特，确保他日后能找到真正的凶手。而香农联系父亲杜马尼，提醒他艾略特跑了，而且有可能认出了我。杜马尼让香农先带孩子离开伦敦。谁知还没等母子俩的转移，艾略特就来到香农家求救。这下真是送货上门了。香农看出艾略特刚才没认出自己，于是找借口上楼拿东西。艾略特坐在原地等待，无意间看到地上沾血的鞋袜，他瞬间意识到刚才袭击自己的女人就是香农。等香农拿着武器下去灭口时，艾略特早已经逃跑。危急时刻，拉莱开车赶到，载着艾略特逃离现场。
与此同时，市长见一个周期限已过，艾略特却没有消息，于是采纳助理的建议，将所有毒品合法化的提案重新上交到首相办公室。殊不知，助理一转头就去找阿西夫。Ed and I were pleased to hear about your progress on legalization. I have to ask, can you deliver on our arrangement? Always. 另一边，比利找到法兹，逼问艾略特下落，还强迫他服用大量面粉。法兹跪地求饶，哭天喊地，解释自己真不知道艾略特在哪儿。比利答应放他一命，法兹连连道谢，爬起来逃跑。可是身后的比利拿出机枪，一通扫射，打死了法兹。他的手段远比肖恩残酷。华莱士家族已经放话出去，如果不交出艾略特，他们就要杀光所有跟那批货有关的人。而拉莱救走艾略特后，坦言：“我就是那个陷害你的人。”艾略特闻言非常生气，都是因为你，现在各大帮派都想让我死。拉莱只能解释，他的儿子被抓，所做的一切都是被逼无奈。拉莱之所以卷入这起事件，是因为他之前杀死了阿西夫的儿子。7个月前，肖恩为了生意，把怀孕的拉莱丢给阿西夫处置。阿西夫正要弄死他，替儿子报仇。拉莱赶紧说：“这孩子是肖恩的，你可以拿他和华莱士交换任何东西。”彼时，阿西夫的账户被政府冻结，他需要华莱士家族的帮助，所以把拉莱带回拉合尔，打算跟玛丽安交易。拉莱知道一旦孩子生下来，他的命就保不住了，所以故意在手上制造伤痕，让前来验货的玛丽安看到。后者见状，果然推翻之前的协议，要求现在就带拉莱回伦敦。原本阿西夫打算等孩子生下来后，带着婴儿一起前往伦敦，然后逼玛丽安给他们开放港口的权限。I leave in 2 days. She comes with me, but the deal is off. 阿西夫为了回到伦敦，只能答应玛丽安先交出拉莱。然而就在这时，伦敦的情况出现转机，他不需要华莱士帮忙也能解围。阿西夫命令手下把拉莱重新关回房间，接着联系玛丽安，谎称拉莱怀孕过程中出现并发症，肚子里的孩子已经保不住了，没有孩子，交易自然作废。傍晚，阿西夫把拉莱叫到餐厅吃饭，并解释，虽然玛丽安已经离开，但我还是会带你去伦敦。You and your associates have trafficking routes into London, and I want you to arrange a safe passage. 拉莱不屑地表示，我为什么要帮你？阿西夫回答，因为我会照顾你的孩子。尽管拉莱嘴上说不在乎这个小孩，但孩子会成为控制他的最好把柄。不久后，阿西夫带拉莱返回伦敦，谁知后者半路伪装腹痛，趁乱袭击守卫，逃到了附近大楼。阿西夫的人很快追上来搜索大楼。拉莱在躲避追踪的过程中，肚子传来阵痛，他跑到一个办公室内，用柜子抵住门，然后隔着门板打死外面的追兵。拉莱靠自己完成分娩，一路厮杀。尽管他展现出反人类的战力，然而阿西夫还是抓到了宝宝。拉莱别无选择，只能答应跟他合作。故事回到现在，拉莱希望跟艾略特合作，你可以找到杀害妻儿的真凶，我也可以救回我的孩子。事已至此，艾略特只能同意。与此同时，市长查看潜在供应商名单，发现上面排名第一的是一家被巴基斯坦控股的公司，而这家公司由阿西夫所有。市长推行所有毒品化是为了清洗这个城市，可不是要跟黑帮同流合污。他不允许阿西夫成为合法化毒品的供应商，所以决定把这家公司从名单上移除。杜里闻言脸色一变，马上去找阿西夫商量对策。殊不知，艾略特跟拉莱二人正在暗处偷听他们谈话。等阿西夫起身送助理离开的时候，艾略特悄悄拧断保镖脖子。就在这时，楼上传来孩子的啼哭，拉莱马上过去找自己的孩子。谁知阿西夫的妻子恳求他停手，还说你只是个毒贩，和我在一起，这个孩子才会安全。拉莱没有被对方洗脑，这是他的孩子，谁都抢不走。同一时间，艾略特找到阿西夫，想知道他为什么陷害自己，又是否跟那奥米的死有关。阿西夫看到拉莱抱着孩子下来，跟艾略特提出一个交易，我可以说出杀害你妻儿的凶手是谁，不过拉莱不能活着离开这里。就在艾略特犹豫不决时，楼上的女人已经按响警报。拉莱见状，直接划开阿西夫的喉咙，杀手们通通涌入大楼，二人只好合力杀出重围，先离开阿西夫的大宅再说。路上，拉莱跟艾略特道歉，他不能放过阿西夫这个隐患。艾略特没有多说什么，只是借走了拉莱的手机。镜头一转，杜马尼走进一家其貌不扬的店铺，这里表面上是一家乐器行，私底下却在贩卖军火。杀手阿山就是店长介绍给杜马尼的，他现在私自放走艾略特，杜马尼不会放过他。老板拿出一个地址，还想帮阿山解释几句，谁知杜马尼直接杀掉老板灭口。随后他来到阿山的公寓，看到墙上贴着一对母子的合照，而阿山正在养老院看望母亲。很明显，杜马尼认识阿山的妈妈，只是导演在这里卖了个关子。镜头一转，拉莱把艾略特带回自己的据点，不料惨遭手下背叛。
比利和舅舅得到消息，火速赶来，两人砸倒艾略特，上来就是一顿暴揍。他们带着艾略特返回华莱士大宅，而拉莱听到儿子的哭声，赶紧回车里抱走小韩。小夏认为就是孩子让拉莱变得优柔寡断，他会给这个麻烦找个归宿，不能让孩子留在帮派内。拉莱假意交出孩子，然后用车门撞死手下。与此同时，玛丽安听到艾略特落网后，准备召开帮派会议。得知他去换衣服的时候，发现少了一件裙子，而身后的窗户不知道什么时候打开了。玛丽安走过去查看，发现窗沿上放着阿山留下的字条以及一部手机。不久后，杜马尼得知玛丽安召开会议，卢安也第一时间赶到，因为他听说艾略特才是调换货物的真凶。He killed my daughter, framed your son. We've both lost people we love because of him. I need to know why. 镜头一转，首相同意了西蒙尼的提案，他第一时间告诉助理，结果发现手机收到了几条艾略特的留言，并因此得知助理跟阿西夫狼狈为奸，他们就是调换货物的幕后黑手。此刻各帮派大佬齐聚一堂，杜马尼强烈要求立即处死艾略特。谁知玛丽安拿出窗台上的手机，解释这是杀死肖恩的人留下的，上面记录了他跟雇主的所有短信。玛丽安拨通雇主的电话，铃声从杜马尼口袋中传来，真相终于水落石出。阿山为什么会几次三番潜入玛丽安家，还试图参加肖恩的葬礼呢？因为他的父亲就是费恩华莱士。杜马尼为了香农和孙子的安全，终于交代出背后的靠山，那是一个叫伊莎贝尔的人。他在缅甸有一大片罂粟田，致力于研发各种新型药物，就连市长助理也是伊莎贝尔的人。不久后，他将主持一个会议，只要拿着带有 N 字标记的邀请函，就能成功进入。而杜马尼手里恰好有一张。艾略特跟比利准备去会一会这位伊莎贝尔。玛丽安虽然答应杜马尼不会动他的家人，但舅舅科尼并不打算信守承诺。他拿走杜马尼的手机，把香农骗到工厂见面。香农嘱咐儿子留在车上，一进工厂就被卢安抓个正着。危急时刻，香农的儿子丹尼开枪救妈妈，可下一秒他就被科尼控制。另一边，市长看到艾略特消息后，跟助理打开天窗说亮话。他查了过去的竞选捐助者，发现自己的竞选资金几乎全部来自阿西夫的公司。西蒙尼一心想改造伦敦，为死在帮派斗争中的哥哥报仇，没想到他只是被架上市长之位的傀儡。伊莎贝尔跟阿西夫只是想借他之手洗白自己的货物，再名正言顺卖给政府。You fuck this up, and I'll see to it that you not only lose your job, but I'll have you locked up. 紧接着，助理去参加伊莎贝尔的会议，他跟大佬们交代，法案已经通过，大概18个月内就会全面实施。一旦这个项目开始，就能造就价值1000亿美元的产业。伊莎贝尔创建的联盟已经在土耳其、巴基斯坦、缅甸和秘鲁等地购买土地。他们对罂粟和古柯植物品种做了大量测试。只要法案展开，伊莎贝尔就会竞标，成为政府的供应商，彻底垄断市场。话音刚落，艾略特二人闯入会议室，伊莎贝尔安排手下把他们带进办公室。艾略特逼问他为什么调换药物，伊莎贝尔解释，只有造成损失和慌乱，政府才会同意将毒品合法化。你知道非法毒品交易造成了多少痛苦吗？伊莎贝尔厌倦永无宁日的帮派厮杀，眼下不过牺牲掉几百个人而已。从长远看来，他能拯救上万人的生命。革命是需要代价的。比利懒得听他这段歪理，二话不说就要开枪替哥哥报仇。他射中了伊莎贝尔的肩膀，多利扑过来阻止比利，却被他一钢笔插死。一个西装壮汉上前掀开比利，并取下墙上的斧子劈砍。比利用金属手臂格挡，将斧子顶向壮汉。另一边，艾略特也跟保镖打作一团。危急时刻，他捞起壁炉旁的烧火棍，直接刺向敌人。眼看西装壮汉就要杀死比利，艾略特一火钩子刺过去，然后捡起手枪瞄准伊莎贝尔，让他为妻儿的死亡付出代价。谁知伊莎贝尔解释，纳奥米是我的员工，就是他帮忙起草了毒品合法化的框架，我怎么可能杀他？是费恩华莱士不满生意被抢走，故意制造车祸，杀死纳奥米，以儆效尤。艾略特闻言一脚踹倒比利。I'm gonna go and find out the truth. Whichever one of you is lying to me, I swear to God, I'll fucking kill you. 玛丽安得到比利的消息后，确认是杜马尼对肖恩下手，于是亲自开枪打死了多年来的好友。而卢安已经被仇恨蒙蔽双眼，他不顾妻子劝阻，要杀了香农母子，可开枪之际却下不了手。不久后，比利去见玛丽安，希望他履行承诺，放过香农母子。毕竟丹尼还是个未成年的孩子，香农也跟他们兄弟一起长大，没必要赶尽杀绝。可玛丽安却闭口不言，比利只能转移话题，问妈妈还记不记得几年前爸爸派人撞死了一个律师，那车里还有个无辜的孩子。
那对母子就是艾略特的家人，一直以来比利都怨恨艾略特废了自己一条手臂，还把肖恩关进监狱。没想到华莱士对他的所作所为要糟糕得多。谁知玛丽安毫无愧疚之心，既然艾略特还不确定凶手是谁，那我们必须在他查出真相前先下手为强。另一边，艾略特翻出妻子的报告交给西蒙尼，希望他用合法手段终止这一切，消灭伦敦根深蒂固的帮派毒瘤。不久后，西蒙尼宣布所有毒品合法化通过，政府将抹杀伦敦黑帮的生存空间。而比利打电话叫来艾略特，承认是自己的父亲杀了纳奥米母子，而且比利也在现场。当时他袖手旁观，放任母子俩烧死。现在比利让艾略特开枪杀了自己，彻底了结这桩恩怨。下一秒，废旧的工厂内响起一阵枪声。本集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。肖恩作为人气角色匆匆下线，如果能续订第4季的话，下一季应该就是最终季了。动作场面依旧很给力，暴力的同时又不失美感。可惜这一季的故事略显单薄，一桩毒品调换的案子居然讲了足足8集，还是逃脱不了系列剧越拍越差的魔咒。不过喜欢这个题材的尚可一看。